非常感谢大家，我们居然破一万啦！下个礼拜四晚上九点，我们要第一次办我们的一万 QA 大直播。你有没有什么想要问牧师的呢？今天要在下面留言哦。还有下个礼拜锁定我们的直播现场，我们可以有互动跟对话，还有问问题哦。期待在直播当中跟你见面哦。廖子俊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只要想找你，我就知道去哪里找你。我只是喝一个饮料，为什么你神出鬼没啦、你真的很爱喝茶吗？嗯，这样激发了我一个创意跟灵感。什么？你对于茶了不了解？每天喝茶的我呢，喝到一个好茶，就会觉得透心凉。你知道红茶跟绿茶的差别吗？当你跟老板说你要红茶的时候，他就会给你红茶。想不想知道真正的茶怎么做？好啊，今天呢？去哪里？来实习。我们去体验实习茶农，又要实习，去当茶园的实习生，没错。老板你好，你好，我今天是来当一日的实习茶农的。等一下，问题是你平常都喝什么茶？我很常喝茶，我超爱喝茶。你都喝什么茶？我喝很多绿茶、红茶。你有喝绿茶、红茶哦？对，那请坐，请坐。谢谢。那喝茶这个是算是有涉猎就对了。其实我曾祖父从1895把茶种在这个猫空地方，多雾、多雨、潮湿，海风又进不来，所以他就去福建那边拜访，拿了1000株的茶来这边种。哇塞！那从那时候发扬光大，因为他是跟唐山茶师学习做茶。你要体验做茶 ，OK。但是桌上这里包括你喝的红茶、绿茶，我要给你猜猜看，哪一种是哪一种？对，我要给你猜，因为我把它的名字告诉你，然后你要重组。哇塞，这也太难了吧！看它的茶色啊，闻它的滋味，然后也看它的叶片，它里面就是跟品评比赛是一样的程度。对啊，牧师简单的说，它就是茶叶界的科举。茶叶界，如果你真的每一个都猜中了，你就是所谓的茶状元。对。第一是木扎正统的观音，第二是店里的店招就是六季。第三就是高级的特制冷冻茶，啊，来就是红茶，铁观音的红茶，铁观音红茶，新鲜茶，新鲜，啊，然后就高山乌龙爆种茶，然后有一个是东方美人，东方美人，好。怎么开始？开始，你先闻这个杯子，闻闻的时候，闻的时候拿起来，稍微抖一下，然后再打开，然后再闻，每个都不一样哦，你茶的味道，直觉跟感觉觉得谁是谁，这个好浓，好了，好，知道了，等一下，没有，谁有灵感？等一下。这到底是在整我吗？什么都没讲，什么也没教，闻了就要我有。有 OK。为什么茶汤的色泽会有深深浅浅？茶它有一个烘味，比如铁观音它本身就是要经过烘焙，所以它只要用古法就是要重搅拌。因为它是中花酵重搅拌重烘焙，它可以放很久，30年、50年不会坏掉。所以牧师，我刚有点在帮你做球了。我没在听呢，我一直在喝呢。开始，我看看你选的怎么样。我喜欢这个。好。然后还喜欢这个。好。你喜欢这个哈？很多人喜欢。真的。嗯。好，你喜欢这个，众人都喜欢。我觉得是乌龙，因为乌龙就是感觉。好。啊。很乌黑的感觉，乌龙是乌黑，真的就是乌龙。对，乌龙是乌黑吗？你要先查，你不要被人家那个打枪啊，打脸哦，会打枪跟打脸。对对，可是好像铁观音好像更浓哦，对不对？铁观音好像更浓，是不是？你是这样提示我的吗？好，那我就猜他铁观音。那我觉得这个有点像，我喜欢清新一点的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我猜他是镇店之宝六季香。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清新的感觉就譬如金萱，只有奶香味道。不管是在几个送分嘛。对，是不是？我这是金萱，所以牧师喜欢的金萱适合什么？它就是高山的气候哈，高山金萱做起来它就是有高山的风味，轻搅拌的时间短，它的那个奶香味、金香味还有甘醇味都会出来。那这个人我想要知道这个，铁观音红茶，全华校。
春冬做铁观音，夏秋做红茶。它品种是铁观音没有错，是直条的嘛。铁观音一般55天到60天才要采，然后这个是39天就采，所以它很嫩。铁观音喝下去不会马上就感到它的魅力，但是它的劲道是要5分钟才感觉的。哦，真的哦。铁观音是一种茶种，然后要做红茶跟绿茶是做法的问题。对对，差在哪里？绿茶的做法就是要嫩，美少女。要做绿茶，要嫩，所以你最好是做铁观音啦。红茶也是大概美少女跟少女之间，像这样就有嫩，它有一心哦，它有心芽，这个就很嫩哦。觉得谁是正统铁观音呢、啊？木子，你刚刚两题都共估了，第三题赶快好好猜对，二选一的机会，那就猜这个，这个是吧？你看一下下面的答案，六记香。我猜错，你连三题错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那个真的很多人喜欢。我们一年有六季多香、啊、所以镇店之宝嘛。镇店之宝，这个很浓哎，这个很浓，而且很多人喜欢哦，很多人喜欢。至少把东方美人猜出来吧。东方美人就这个嘛，对。对嘛，早就知道这个了。因为再喝一口，味道蛮好喝吗？好喝吗？好啊。特等奖可能东方美人最贵，因为要成就一杯东方美人茶，要天时地利了。对 对, 對，要茶残哈，把它吃了，有唾液啊。好啦，前面两个，谁是乌龙，谁是包种？乌龙是这个，第二个包种是第一个。好，你看一下。不对哦。就直接看答案，全错啊！牧师在最后二选一的机会，牧师中大奖。牧师没有资质的学徒，我还是比较做比较基本工作，对动作的，我们就去采茶。看得出来，从基础开始，对对对，打起。紫金牧师，来了！我今天就是第一天来实习做茶农，所以我从来没有采过茶，你要从头教我。那没有问题啦，譬如你要采这个一心两叶，对，这样它就断了，这样它就断了。啊，一心它的心，二叶就两叶，它从这边采摘起来最标准。因为一杯茶好不好喝，就是从那个一心二叶开始。真的吗？对，整个茶叶它芳香程度哈会均匀。哎、欸，有什么问题吗 ？OK 吗 ？OK。这边我要干扰一下，到底要干扰什么？刚刚老板好像有帮你小作弊一下，你踩之前他有先比给你看，直接踩一个。这个制作人到底怎么？好，我看一下，等一下。好，这样对吗？对对对对，摸这个茶还没踩起来，眼睛就要看到另外一页、哦，这样采茶才会快。好，一、二，好二三。天哪！这样这里全部都采好了、啊。所以通常8小时会采几楼？4楼。所以你今天是不是要采4楼？别输啊！赶快开始吧！所以4楼没采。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快点快点！吵我们了！哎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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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点！老板。我们现在到了一个什么样的环节？这个是叫杀菌完毕哦，杀菌完毕直接送入冷冻库哦，把它保鲜固存起来。哇，要到杀菌哦，整夜熬了16小时以后要杀菌才能冻起来哦。对，这个是保鲜的作用。保鲜的作用就是说它很新鲜，而且味道不会走失掉。哦，好，那我们要怎么弄？我们要解块，好，从旁边哦，这个一个一个把它解开，这个要先解开哦，因为它带有霜，带有那个它冻的那个霜系，你摸摸看，它就霜了。哦，我告诉你说，一般乌龙茶哦，5天就可以卖，冷冻茶1天就可以卖，包种茶2天就可以卖，啊，铁观音要1个半月才能卖，至少要1个月，它要烘6次至5次。然后烘的时间，它从70度一直烘到125度，这叫做儿茶素转茶多酚。您觉得在你眼中茶是什么？茶哦，茶是稀世珍宝。稀世珍宝。但是茶哦，一个茶，书法家在落笔先写草，然后再写人，对，然后再写木。人站在草木之间，在采茶、除草就是茶。采半天也没有几克哎。对对对，对不对？不是没有几克，是因为你刚学。我做的不好，不是做的好哦。老板没有说你做的不好，老板说你做的很好，只是说初学者哈刚入门他不熟。老板真的很疼惜你这位学徒，我很喜欢他来这边学习。从老板身上真的，因为他对茶原本好像有一些误会，但是误会不深，误会不深，所以我现在把他叫他领会。
我们解冻完呢，就要开始跟时间赛跑，所以我们现在下一个步骤呢，就是要来烘茶。它叫做舒适床嘛，舒适床，舒适床就是茶叶进去里面，等一下它会有香气会冒出来给你闻。哦，然后要多久啊？它会烘多久？7个小时至8个小时。哇塞，这么久哦！但是等一下启动你就闻到香味了。好，抓一把，抓一把，洒进一点。因为你太厚的话，哈，它会闷住，它会闷住，等下火就上不去，好，哦，这样很好。做茶很辛苦，但是很有乐趣。你不要把它当成很辛苦，你就做起来就很有乐趣。采收啊，或什么，要请人吧？要请人啊，一次都要请很多工人啊，十几个，6次茶青，回来你整夜就不能睡觉。我要开火了，好，要开火了。哎，开火了 ，OK， 100度。100度，哇！张老板，如果温度太高或太低，会影响什么？温度太高，香气会绑住啊；温度太低，它会闷黄。闷黄的时候，它就原来的香气它会释放不出来，茶水不会清澈，就会浊。我关起来，它温度会升得很快。好，那我们这个烘完哈，还有什么工序？烘完我要看它有没有苦涩啊，有没有苦，有没有涩。假如有苦有涩，5天之后再重来一次。哦，真的啊。当爸爸传给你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样你心路历程？有啊，爸爸说，儿子来，我告诉你，长子哈，报准要传一波，不能跑。所以考上二专，我都没去读。那时候三十几年前，40年前，那时候是用相思木烧火生火。要山火，我爸爸是用手炒的，现在是用电炒啊。我就山火轰轰轰很大，我想温度够了，我就是好。我爸爸就炒了，变成那个茶青了，那个味道都变了，就把它打开。儿子，你要做什么？我说爸不，对不起，不好意思，睡着了。每一位茶农都应该要懂泡茶，茶农不懂泡茶的那是很少。所以你今天最后一项工作就是学泡茶。来，我给你解释一下，你知道泡茶有三要，就茶要好，茶要好。第二，茶壶要好，香气的茶用瓷壶，香味的茶用陶壶。那茶水很重要，水很重要。我们这边是山泉水。哦，茶壶拿高一点，好 ，OK， 拿高一点，好，盖起来啊。哎，你自己觉得啦，你先到处看到茶上的味道，究竟会不会被你搞砸？这个表情，嗯，还可以再等一点，但是它真的很润滑。这是好茶哎。对对对，不用那么急。好。哎。好，然后要等20秒。30秒、40秒都没关系，因为刚才20秒那不太够。哎。每次这个茶哈，可以泡几次？这个茶可以泡到8次。好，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对对对对，哇，越来越有知识哦。嗯嗯。哎呀，孺子可教也。啊，比较深了哈。怎么样？厉害，这真的厉害。给你鼓掌，有厉害。给你鼓掌，给你鼓掌，这个真的很厉害。杯真的有差，有差有差。刚刚就是淡淡的，对不对？而且有一种甘甘甜甜的。对对对。要不要我们的张老板，来评鉴一下？您觉得如果子俊牧师某天来跟你真正的学习做茶，成为茶农的话，你会愿意收留他？今天表现得很好了。我认为你表现得很好，今天遇到一个好的师傅，好的老板。我这个看这个实习生可以收了，谢谢。真正制茶之后才发现，它一点都不简单，是一门大学问哎。今天一整天下来，最常听到老板讲的就是说，茶是有生命的。这个茶从刚开始被拣选，最后被淬炼，甚至呢比金晶更宝贵的这些火一般的试炼，我们要学习基督的生命，也就是这样的过程。今天真的谢谢老板，哈利路亚，感谢赞美主。今天不讲理，今天来实习，我已经开始期待到底下一次要去哪里实习了。我们下次见。啊，你们怎么都没有给人提供手套啊？我就是今天你来学习，我还提了个手套，他刚好拿一个。那个卧床在他旁边给你弹，那不可能啊！哎，老板，柜台有一个帅哥，第5代的铁观音传人，就是30的也应该要立了，一直找不到好的姐妹，让我们来找到美好的伴侣。好，所以这节目也可以促成一段姻缘。结束了，结束了，对不对？哎，超干的，还有这样子。
是三连下。这个讲到我，真的好干的，而且我刚刚。今天不讲理，今天大解密。下个礼拜四晚上9点，这是我们第一次直播的百万，不是百万，我们要办我们第一次的百万，不是。下个礼拜四晚上9点，我们要办我们第一次的10000 Q&A。所以，如果你有想要问牧师什么样的问题呢？你可以在下面留言，或者是，请你不要忘记下个礼拜四晚上9点。请你要锁定我们的频道，我们在直播当中会回答大家问题哦。还有不要忘记哦，一定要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哦。上帝祝福大家，拜拜。